成亲第3个月，少智带我回洛阳拜见同族时，他细细为我理清同族利害关系，提到长兄更是满脸骄傲。我大哥哥是个很好的人，我的骑射都是他亲手教的。如今他在洛阳坐中领军，咱们今日就是去见他。我讨厌洛阳，那里曾有人逼我饮一瓢洛水为誓，今后各自嫁娶，互不相扰。我抱着怀中箜篌，只低着头推脱。阿志，我曾为越姬，恐误了尊兄长耳目，还是不见得好。少智怜惜地将我搂到怀中，握住我的手，叫我安心。不会的，我悄悄同你说句兄长小话，他娶嫂嫂进门前，也曾为一个弹箜篌的越姬闹得天翻地覆，后来怕嫂嫂吃醋，兄长就逼那越姬饮洛水起誓，各自嫁娶，互不相扰。何况如今你是我妻，又弹得一手23弦好箜篌，兄长爱屋及乌，一定会喜欢你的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皮皮听书，订阅我的频道，用故事打发你的闲暇时光。这话听得我心头发颤，不等我再多问一句。风吹起邮币车的帘子，洛阳城郭已经遥遥在目。少智在我额角印下一吻。长兄在族中颇有威信，跟他见了这一面，那些族老就不敢议论你是非。就见一面，以后咱们回江东成家，再不来了。我低下头，仔细想着少智的处境。他不顾族亲劝阻，执意娶我为妻，已经遭了非议，我不忍他为难。何况当年我和少征分开，那样决绝，怕我哭闹纠缠，惹他的未婚妻不高兴。少征把一瓢洛水递到我面前，要我一字一句赌咒发誓，今后各自嫁娶，互不相扰。若我去洛阳纠缠少征，下半生就是千人骑万人睡的娼妓，挫骨扬灰，不得好死。少征多虑了，我总是很听他的话。从前婢子的苦药也喝，如今一瓢洛水也没什么的。见我照做，少征松了口气。他饮下一瓢，也断了我盼着他来寻我的念想，说如果他再纠缠我，叫他万箭穿心而死。我攥紧膝上衣裙，安慰自己，洛水又苦又涩，毒誓还发得那么重，想必是作数的。何况跟着少征那些年，他始终将我安置在私宅，不曾带我见过客，更别说少家人。见我仍低着头，少智又怕我忐忑，忙掏出怀中家书递给我看。我曾和长兄写信提到过你，他还叫我好生待你，不要抱憾终身。你别怕，我们就住3日，听说前些日子长兄出去打仗了，指不定连面也见不上的。少智总是纵着我，几次我想跟他提起从前，总是还没说就红了眼眶。他心疼地拥住我，神情比我还慌乱。我才不管从前，如今采桑好好在我身边就够了。少征不在，我松了口气。少智笑着扶我下马车。嫂嫂，这是我妻采桑，我同你信上说过的。眼前女子气质高贵不凡，点头时连头上金痣都不颤。我听少征说过她叫管湾，是家族为她挑选的妻。那时我没什么见识，只抱着箜篌不自量力地问他，为什么选她？因为她弹箜篌比我厉害吗？少征就被我逗笑了，他说弯弯出身高门望族，并不像我这种贵族豢养的低贱乐姬，他不需要苦习乐技讨好人，都是旁人弹给他听，取悦于他。就像眼前宴开，一众乐师舞姬极尽所能地讨好宾主。一轮酒毕，我忙把自己织的2匹无绫奉上。听阿志说嫂嫂喜欢云纹，这是我亲手织的，望嫂嫂笑纳。少智笑着帮腔，采桑怕旁人不上心，连蚕茧都是自己挑的，连我都不许碰呢。可管湾长嫂只是瞥了一眼那2匹绫罗，不咸不淡地笑道，有心了，但我这并不缺好锦。我捧着绫的手窘在半空，他勾起唇角，笑得很周到。但是听说你很会弹箜篌，原本还是乐姬出身。我一怔，点点头。哎，我才买的这些乐姬总是笨笨的，打也打过，罚也罚过，可总不开窍，弹得不合我心意。管湾笑得微妙，不如你弹奏一曲，帮我指点指点他们。青玉酒樽猛地摔在地上，飞起的碎玉溅落在管湾手边，吓得他身子一抖。少智抬起脸，笑得无辜又刻意，抱歉长嫂，我手滑了。嫂嫂方才想叫谁弹曲？管湾的笑容僵住了，旁边机灵的女士忙转开话题。夫人最近那些技艺精湛的乐师，
早听说采桑姑娘精于音律，夫人一直盼着听上一曲呢。管湾退下手上一只玉镯，叫女士奉上。是我疏忽，这玉镯全做赔罪了，弟妹不要多心。见少智护着我一语不发，管湾忽然叹了口气，低头擦了擦眼泪，勉强笑道：这儿，你知道你哥哥娶我前，曾为了个月姬闹得天翻地覆。当然弟妹与他不同，弟妹虽为月姬，定然不会像他一般自甘下贱。说罢，他黯然一笑，叫人忍不住生出怜惜。少家也曾说过我善妒，连个可怜的月姬都容不下。可我听说那贱人为了勾引我郎君，第一次见面竟然赤裸着身子弹箜篌。这儿，你说我如何能忍？少智本是后辈，见长嫂伤怀落泪，也不好多多相逼，便岔开了话。世人写女子多艳比，传闻未必是真。管湾的目光似有若无地往我身上瞟。这儿你不懂，这些出身低贱女子都不安分，见了有权势的男人，便如血蛭，死也不肯放手的。少智接不上他的话，只望着我笑道：那我倒更像血蛭。嫂嫂你不知道我求了采桑多久，她才肯嫁给我呢。我死死掐着掌心，强撑着笑脸望向少智。他看我的眼中满是疼惜和真爱，仿佛他的爱人是这世间至宝。我看着一无所知的阿志，忽然觉得心口疼得喘不上气。阿志，倘若那些传闻说的都是真的，倘若我真的下贱又肮脏，你会怎么看我？你还会要我吗？3年前我不叫采桑，我叫青雀，是王献成豢养在府里的月姬。那时达官贵人们实行处奴之风，买来幼女们养在府中，教她们歌舞书画。等养到13、14岁，这些姑娘们自己收用也好，送去笼络权贵们也罢，总是不亏本的买卖。我被买进府那年只有7岁，也并没有弹箜篌的天赋。7年里，乐师打我就打断了9根竹齿，抽断了13根藤条。不知挨了多少鹅，罚了多久的跪，我才精通了这门技艺。教养我们的乐师是个年老的嬷嬷，他常说：别怨咱心狠，要怨就怨你们命贱，生成了奴婢。技艺好的，碰上抬举你的大人，那是老瓜飞进凤凰窝；技艺不好的，让主家丢了脸，砍了首饰青，卖进娼馆，可没有后悔药。嬷嬷没有吓我们。那时王献成忙着讨好个陆氏丽，送金银，送美人。即使是大人物看不上的美人，王献成也不敢转手送人，便砍了美人的手封在金匣里送去，当作招待不周的赔罪。而我被送给少征时才14岁，所有姊妹都叹我的命不好，悄悄为我哭了一场。因为那时少征正受中将军重用，各方势力都争相讨好，想拉拢他与少家，送黄金白璧，送锦帛车马，送美人胡姬。可是少征一件不收，一人不留，要么砍手，要么卖去娼馆。少征不要我，我只剩死路一条了。王献成想出一条妙计，叫底下奴仆扒了我的衣裳。我就不信，看着光溜溜的美人他还不心动。少征背对着我赏雪，别说看我，他连头也不曾回。我想活命，可我太冷，太害怕了，哆嗦着弹错了一个音。少征不悦地起身回头，我拼命地跪在地上磕头，生怕他砍下我扫兴的手。可是意料中的巴掌和拳脚都没落下，身上反而盖了一件厚厚的狐裘披风。我颤颤巍巍抬起脸，愕然望着他。少征蹲下身，定定望着我，忽然扑哧一声笑出声。我有那么吓人吗？我呆呆地看着他，那一刻我好像看见了救苦救难的神仙。他倒也并不在意我说什么，摆摆手，穿好衣裳，再到我府中弹一曲吧。从那以后，我就跟了少征。少征很喜欢我，说从未见过我这么听话乖巧的姑娘。那些弟兄们都很羡慕他，说他们出生入死的打仗，还得应付外士们的勾心斗角。那些莺燕燕不是算计钱，就是算计留个种，好母凭子贵。可是少哥的小雀儿就不一样，每一碗苦涩的碧子汤，我总认认真真喝下，一次不落。喝到后来，少征竟然有点生气。青雀，你就真不想要个我们的孩子？我端着那碗碧子汤，正愣着看了他好一会，顾不得指尖发烫，我小心翼翼地遮掩住自己的欣喜。可以吗？见我满眼期许，少征又是扑哧一笑。
逗你的，不可以。我点点头，不敢让少珍看见我红了的眼眶。见我不跟他闹，少珍忽然冷下脸问我：青雀，要是有天我不要你了，你怎么办？我抬起头看着他，满眼愕然，眼泪总比花先掉下来。我无措地抓着他的衣袖。阿珍，我做错什么了吗？真傻，我骗你的。他在我额头轻轻弹了一下，我怎么舍得？你像一只小雀，离开我你怎么活？我摸了摸额头，勉强扯出一个笑容。阿珍，不要这样骗我，很疼。不要这样骗我，心口很疼。疼才长记性。少珍叹了口气，将我搂到怀里。真傻，你也不会吃醋，跟我闹一闹，要孩子傍身。阿珍，我不是不会吃醋，不是不会闹，我怕我闹了，万一真的吵了架，你不想要我了，就把我卖了。后来少珍动了娶我的心思，跟家里闹得不可开交。他被族亲逼迫着去见那位未婚妻管湾，这是3年里第一次。他回来时没有将我一把搂进怀里，我有一点忐忑，便抱着我最善弹的箜篌，不自量力地问：为什么选他？因为他弹箜篌比我厉害吗？少珍被我的无知逗笑了。他说弯弯出身高门望族，并不像我这种贵族豢养的低贱乐姬。他不需要苦练箜篌讨好男人，反而只要他愿意，随时可以召一群乐姬为他弹奏。最后一次见少珍是一个特别晴朗的春日，我穿了他最喜欢的青色衣袍，松松挽了长发，欢欢喜喜跑去迎他。我想好了跟他说：阿珍，你别为难了，我做妾也可以的。我想只要我也听夫人的话，他总不会随便卖掉我的。不等我开口，少珍定定地望着我：青雀，管湾不喜你，你别叫我为难。我不知道说什么，只猛然点点头。少勋最宝贝我的时候，连床榻上都小心翼翼吻着我的指尖，说的情话叫我心颤。从前他说青雀，我绝不叫你为难。如今他说青雀，你别叫我为难。他说青雀，你毕竟跟了我3年，身契和那把镶金嵌玉的箜篌都送你了，也不算亏待了你。他说弯弯不喜你，你不要闹到洛阳去，惹他不高兴。见我不哭也不闹，少珍还是不放心。他将一瓢落水递到我面前，要我一字一句赌咒发誓：今后我与你各自嫁娶，互不相扰。若我青雀去洛阳纠缠少珍，下半生就是千人骑万人睡的娼妓，挫骨扬灰，不得好死。他从来清楚我最怕什么，所以让我用最怕的事情发誓。人可真奇怪，最难过的时候竟然一滴眼泪也掉不下来。我捧着那瓢落水，安安静静看着他，想着这次是不是也是阿珍逗我玩呢？可惜不是。那瓢落水清又澈，却比3年里喝过的篦子汤加起来都苦。但是这一次我也认认真真喝掉了。后来就没有什么事情了。我离开了洛阳，辗转到了一个小小的村子落脚，学着采桑试蚕，纺织刺绣养活自己，很久不弹箜篌了。再往后的一个暑日，少智敲响了我的门，跟我讨一碗水喝。瞧见我角落里放着的箜篌，他如遇知音，忘乎所以地求我。我那茶楼还缺个善弹箜篌的乐师，姑娘可愿？我不愿。被拒绝了几次，他也不恼。正巧一回碰上我生病，他忙忙为我请来大夫，欠了他一个人情，我愿意为他弹一曲。一曲听得少智掉下泪，想求我去茶楼与乐师们一起弹奏，月钱绝不苛待我。我不想欠他人情和药费，便问：你那卖身吗？若是弹得不好，可会受罚吗？少智连忙摇头，又抓耳挠腮，不知怎么证明才叫我相信。我说：你发个誓吧，用你最在意的东西发誓。少智很认真地想了想，严肃了脸色。我少智以落水为誓，保证月钱公道，不欺负姑娘，不责罚，不苛待。姑娘想走也不强留，否则就叫我聋了耳朵，哑了嗓子，下辈子托生为水里的王八。这姑娘明叫。这话逗得我噗嗤一声笑出来。少智红着脸瞧我，还有意招我再笑一笑。快说啊，姑娘，难不成真忍心看我变成个王八？此时外头日头晴朗，桑叶垂檐，其叶沃若，投下一片斑驳的绿荫。采桑，我叫采桑。天色晚时，外头淅淅沥沥下了雨。管湾问少智一句何时纳妾，叫宴席不欢而散。
邵志气冲冲地拉着我回房，收拾行李就要走。我们明日就走，回去我就给长兄写信，狠狠告他一状。我踮起脚，理了理他鬓边的发，温温笑道：好，明日就走。邵志喝多了酒，灯下望着我的眼神也是湿漉漉的。他替我委屈。采桑，他们在信上不是这么说的。长兄说嫂嫂很想见你，他夸赞你好才情，我才想带你见见他们。言外语如珠落，博山炉上娇贵香气袅袅。邵志枕着我的腿，酒意泛起时沉沉睡去。看着邵志的睡颜，我祈求这世上神仙闭一只眼，可怜可怜我这一点私心。忽然廊下听得一阵清脆的冰融之声，像将军这甲佩剑夜行。门被猝然拉开，风吹得九只灯烛影轻颤，雨水湿热的潮气并着回忆一并扑上来，叫人无处可躲。身后一个熟悉的叫我心惊的声音，他笑道：阿志，你小子多久躲到这里来了？我惊诧回望，就看见薄卷屏风后，邵征的身形在山水云气中影影绰绰。看见我回头，邵征一怔，竟然犹豫着退了半步。弟妹，所幸隔着一层山水绘屏风，彼此的脸看不真切。邵征没有认出我，却望着我的侧影愣神了许久。可看着躺在我腿上的邵志，邵征如梦初醒，忙赔罪：不知弟妹也在，是我冒昧了。明日一定摆宴，跟你和阿志赔个不是。邵征转身要走，却听见来送行酒汤的女士笑道：夫人请将军过去呢，说是为邵武公子挑了几个好样貌，清白出身的姑娘带回江东，要将军帮着长长眼。邵征看了我一眼，愠怒道：无知妇人，阿志是绝对不肯收的。也许是手足情深，邵征对这个弟弟的倔脾气了如指掌，而阿志也有几分像他。阿志也曾和当初的邵征一样，执意要娶我为妻，邵家也是不肯，说只能叫我做妾。邵志去洛阳前叮嘱我，不管如何，9日内他一定回来娶我。我等到第9日晚，等到月儿都落下，结了满院子的霜，却迟迟没有等来音信。我大概明白了，原来这次结果也不会不一样。我总不能等在原地，叫命运傻傻作弄2回。第10日，一封书信也没给邵志留，我收拾了行李南下。茫茫风雪，万境无人的天地间，却有人在身后急切地唤我。是邵志，他被关在地牢软禁了3日，为了逃出来找我，又摔断了一条腿，才耽误了行程。见我撩起帘子望他，邵志扬起冻僵的脸，像打了胜仗的将军，满脸骄傲：采桑，采桑，回来娶你为妻。我说到做到了。成亲那日，邵志说是他同族的长兄出面，那位长兄骑射用兵都比他厉害得多，可这么优秀的长兄也曾碍于族中压力，没有娶到心上人。那时我并不知道，那位出面说和的长兄是邵征。拜月时，我还诚心祝愿长兄早日得偿所愿，能与心上人厮守。夜深时，醒酒汤已经冷了，我想嘱托女士去换一份热汤，却发现身旁无人，大概是管弯拨去伺候新招进府里的姑娘们了。厨房很近，不过2个回廊。外头雨停了，天上一轮清朗朗的圆月，明晃晃地映在池塘里。我提着一盏灯，借着水声，听见隔壁院落隐约传来哭泣和争吵，并着玉器杯盏摔在地上的声音。我躲在廊下瞧，就看见邵征怒气冲冲的身影。他瞥见我匆忙灭掉的灯笼，醉意中还有一丝警醒。谁躲在那里？我不敢说话，只留心等着外头没了动静，才小心探出身子。忽然一只手自身后猛然掐上我的脖子，再收拢一丝力气，就要将我喉咙扼断。行迹如此可疑，是刺客吗？发现我并没有匕首，只是提了盏灯笼，邵征松开了手。我跪在地上拼命地咳，邵征倚靠着廊柱，佩剑居高临下地抵着我的脖子。说吧，谁指使你来的？是管事，还是江东那些贼人？把头抬起来回话。佩剑猝然跌落在地，清朗的月色照见邵征满脸愕然。青雀，我不想听到这个名字，也不想去看他眼中失而复得的狂喜和苦涩。是你吗？你是来洛阳寻我的吗？你怎么不理我？难道又是一场梦？你不知道，洛水一别，
我总是做梦，梦里的你总是这样，捧着那瓢落水，安安静静地看着我，一句话也不肯跟我说。流云蔽月，他醉得厉害，又看不真切，慌乱着去捉我的衣袖，急于确认眼前是不是一场梦境。我猛地推开他。少珍喝了酒，又不曾设防，猛然被我推进池中。有女士听见池塘的动静，远远赶来，我忙捡起脚边灯笼，匆匆逃了。女士诚惶诚恐去扶少珍，却被少珍一把推开。你过来时可曾看到什么人？女士是在园中值夜的，生怕少珍问罪，便垂下头。奴婢才提灯寻了一圈园子，并未看到什么人。将军您饮了酒，当心春寒伤身。少珍揉了揉眉心，不愿相信那只是一场梦。这园子附近是谁在住？少武公子和他的夫人。还有呢？府上可有新来的乐姬？没有新来的乐姬，但是夫人买了一些姑娘，说是要送给武公子做妾的。这些姑娘里可有善弹箜篌的？女士仔细想了想，忽然有了眉目。是有一个，但是夫人很不喜他，下午才罚了他。少珍眉心一跳，忽然有不好的预感。罚了什么？女士哆嗦着跪在地上。武氏夫人摆宴，她弹得不好，害夫人在武公子面前难堪，下午就被夫人撵去娼馆了。少珍的心忽然一滞，猛然想起从前逼迫青雀发的毒誓，今后各自嫁娶，互不相扰。若我去洛阳纠缠少珍，下半生就是千人骑万人睡的娼妓，挫骨扬灰，不得好死。落水一别的3年里，少珍有许多后悔的事，后悔当初叫他喝了太苦的避子汤，不然他们也会有个孩子的。后悔当初移情拐弯，把青雀的心看得太轻，把毒誓发得太重。后悔的多了，他总做梦，梦到那碗避子汤，苦得他轻轻皱眉；梦到他捧着那瓢落水，安安静静看着自己；梦到3月晴天里，他和从前一样，穿着自己最喜欢的那件青色衣袍，松松挽了长发，扑进他怀里。可是梦里的他不说话也不肯笑，更不会像从前那样仰头，红着脸小声唤他一声夫君。那3年，落水之事横亘在2人之间，当真音信全无。原来他还未嫁，原来他心里还有他，哪怕违背誓言，哪怕用他最怕的事情要挟，哪怕发誓时那么怕，可他还是回洛阳寻他了。得而复失和失而复得，像尖刀裹着蜜糖在心口角，泛起甜蜜的痛楚。少珍想明白了，不管发生了什么，都不怪他，他都要他。碰过他的男人，有他蒙着他的眼睛，握着他的手执刀，一个个杀了泄愤。毕竟他7岁为奴，14岁跟了自己，除了弹箜篌什么也不会，要如何在这乱世中保全自己？就算落水之事真的这般灵验，但是有他在，今后有他少珍撑腰做靠山，这天下他什么也不用怕。备马，不许跟着。今晚的事，若是敢说出去半个字，当心你们的脑袋。天上一轮圆月静静照在地上，洒下一地清霜。如今照着他行路的月亮，也曾照过青雀为他送别时的泪眼。雨过夜晴，每个水洼里那轮小小的团圆的月亮，都叫疾驰的马蹄踏碎。少珍的记忆里，小时家乡有天狗食月，人们敲锣打鼓，争相撵走天狗。但是少珍从来嗤之以鼻。记忆里月儿从来都圆，从来不会碎。就像他的马蹄踏过，水洼里又是10分好月。月总会圆，伤总会好。就像雀儿总会回到他身边。灯烛昏昏，少智还在睡着。我轻手轻脚坐在榻边，借着烛火细细看他的眉眼。晚风裹挟着春雨的潮气往人的眼睛里吹，心事如枝上须一点点飘远。这么维护我的少智，如果知道了那段难堪的过去，他会怎么看我呢？我不知道，我不敢问，因为少珍也曾视我如掌上珠。得知王献成和他手下的人曾扒了我的衣裳，他笑着拥我入怀，叫人剜了他们的眼睛。若是谁的惨叫声吓着他，连舌头一并割了。我不是不长嘴，我也想问一问少智，就像从前我问少珍那样。那时我忐忑地抱着唯一擅长的箜篌，好像溺水的人抓住了一根浮木，也学着旁人有恃无恐的样子。为什么选他？因为他弹箜篌比我厉害吗？我以为少珍会说我不选他，
再弹一下我的额头，叫我吃了疼才长记性，别再说这样的傻话。可是少征只是一怔，他看了我好一会，忽然被我逗笑了。他说我从前说过许多傻话，都没有这一句来得好笑。我赖以为生，引以为傲的技艺，在少征眼中一文不值。明知故问，是自讨苦吃。我不敢再问阿志了，就像装在金匣中的断手。嬷嬷说旁人不要的月姬，再送人是一种羞辱。我怕那个为我做羹汤，等着我回家，瘸了腿也要赶来娶我，满心满眼视我为珍宝的阿志，会像少征一样笑我下贱，亲自把尖刀扎进我的心口。毕竟从7岁为奴开始，命就不曾对我额外开恩。我不奢求阿志陪着我，只盼着分别时他不要说太难听的话。若是他说了，我要怎么为自己辩驳呢？说那年我只有7岁，只想活下去，并不是自甘下贱的。说我也想当正经人家的姑娘，我学了采桑养蚕，织布刺绣，努力养活自己了。阿志，我已经很瞧不起自己了，你能不能不要再恨我了呀？好像怎么说都免不了难堪。风吹得烛火轻颤，吹得人落下泪来。少志醒了，看见我红了的眼圈，他小心翼翼为我擦去脸上泪。他的指尖是冷的，并不像熟睡醒来时那般温热。怎么哭了？我说不出话。少志轻轻将我拥入怀中，握着我被晚风吹冷的手，放在心口捂热。那我刚刚做了个噩梦，采桑要听一听吗？我点点头。我梦到小时候了。阿征长兄的生母是大家氏族的千金，我的阿娘是并不受宠的舞姬。长兄从小就比我优秀，不管骑射还是读书，我处处都不如他，所以父亲对他寄予厚望，亲手教他骑射带兵。长兄19岁那年已经有了3000乘车马，17座城池，惹得家里的兄弟们很嫉妒，暗中使了许多阴毒手段害他。那么多兄弟明争暗斗，只有我不和他争，反而一口一个大哥哥的喊他，殷勤地跟在他身后。你猜为什么？我想了想，因为阿志聪明。少志被我逗笑了，轻轻揉了揉我的头。只有采桑会把我想得这么好。不是聪明，是我8岁那年，亲眼看见长兄用弓弦勒死了二哥哥，而父亲却并不追究二哥哥的死。我胆子小，我很怕。我心里比谁都清楚，我争不过长兄。可我想活下去。阿娘生前曾教导过我，强悍如柴豹有争猎的手段，弱小如雀雉也有自己的生存之道。她是这么教我的，也是这么做的。当初她讨好长兄的生母奎夫人，才安然无恙生下了我。我也学着讨好长兄，揣测他的喜恶。其他兄弟看不起我阿谀殷勤的样子，总变着法笑我，欺负我，说我和我阿娘一样，是天生做奴婢的贱种。少志轻轻叹了一口气。那年我9岁，阿娘擦干我的眼泪，指着廊下筑巢的燕雀，温声告诉我，雀儿也好，这儿也罢，一颗想活下去的心，没有贵贱的分别。晚风吹冷香炉，吹散一世娇贵苦涩的香气。从前少志带我回去拜见师长亲友，同我说起他的阿娘，在他14岁就去世了，因为冲撞奎夫人被打死了。我不明白，这样懂隐忍的女子怎么会冲撞奎夫人？奎夫人要将我送去做质子，我那胆小怕事，被奎夫人骂到脸上都不敢驳斥的阿娘，第一次像个疯妇，咬下了奎夫人一根手指，被拖下去打死了。她死后，我总是怨她教我去治的生存之道，怎么自己不懂得再忍一忍，就不会丢了性命。嬷嬷说，这儿你就是她的命。后来奎夫人无端病亡，我陪长兄度过了一阵难熬的日子，我与他的关系才渐渐亲厚。少志从来没有和我说过这些，从前他总是笑着，一副好说话的样子，像是蜜罐子里养大的公子。就连当初娶我被族亲阻挠时，他只是笑着说，你不要怕，我去求一求大哥哥，他一定会帮我撑腰的。我怕你看不起我，怕你看穿我其实根本没有那么威风。你不知道嫂嫂叫你弹琴时，我握着那个杯盏，犹豫着要不要再忍一忍。可看你低下头不言语，我忽然明白阿娘那时的心了。少志说罢，低头看我，烛火温温，叫我们看见彼此的眼睛都是湿漉漉的，像携手淋过一场旧日的雨。采桑，知道我处处不如长兄，知道我苟且偷生的过去，你还认我是你夫君吗？阿志，
不知道我的过去，你还认我是你的妻吗？认的，怎么不认？我不傻，我知道阿志什么都明白了。鞋上新沾的泥，胡乱放在角落的灯笼，和明明熟睡却冰冷的指尖。少志一定是察觉我不在，提灯去寻我，撞破了我和少征的过去，又怕我惶恐不安，所以匆匆装着熟睡。察觉到我的目光，少志忽然笑了笑。采桑也很聪明呀。我犹豫着问他，阿志，你不问吗？采桑，你想说吗？我还没有想好要怎么说。那就等咱们回家，慢慢想。外头天色昏昏欲曙，车马早在门外候着了。这是长兄府上的车马，等我们到渡口换船走，谁也找不到我们啦。少志扶我上了马车，为避免少征疑心，他要同管湾交代，说我出来洛阳水土不服，不便久留。清晨时雾气弥散，连人影都瞧不真切。我听见外头疾驰的马蹄，飞驰时与我的马车匆匆擦肩。这么大的雾也要赶路，我猜他一定跟我一样，有急着想见到的人。我放下帷帽，心里也有一点等待的甜蜜。阿志，我们一起回家，你要快点赶来啊！日头升起，薄雾散去，渡口边多了人烟，有卖蓑衣竹伞和木屐的，有挑着热汤饼和新鲜瓜果叫卖的，还有人挑了满满一扁担的芍药和杏花，远望着像挑着一件绚烂朝霞。我买了花子和一把新鲜芍药捧在怀中，想着回家路上除了雾蒙蒙的山水，还能跟阿志一起赏花。有空闲的船家等着揽客，笑着打听我要去哪里，可走不走？不走不走，我在等我的夫君一起回家。昨日春雨过后，原上草已葱茏丰茂，日头晴朗，风吹过脚踝的春草沙沙作响。我坐在石上，烦恼着等会见了少志，要挑哪一朵簪在他的鬓边呢？忽然听见身后疾驰而来的马蹄声，有人勒马停在我面前。那人自马上俯身，对我伸出手。我抱着满怀的芍药，忙撩起帷帽，欢欢喜喜地抬眼望他。夫君。可当我看清他的脸，如春日骤坠冰窟，是少征。也许是3年未见，也许是那一声夫君，少征愉悦弯了弯唇角。青雀，你把我推到池塘里，又躲了我一晚上，也闹够了吧？昨晚还以为你被卖去了昌馆，我急得快把洛阳翻遍了。后来我想着，也许今日你会走，才匆匆来了渡口。听话，到我身边来。可我太怕他了，竟然下意识后退了一步。见我不肯听话，少征皱了皱眉头。可看着我强忍着因害怕而站立的模样，少征忽然又心软了，连声音都轻了许多。青雀，你不知道落水一别，我有多想你。昨晚看到弟妹，我竟然疯了，把她认成了你。幸好你不是阿志的妻，不然我怕我要疯掉。如今我做了中领军，能给弟弟阿志撑腰，护着他娶了心上人，自然也无人敢拦着我娶你。雀儿，我们也有机会重新开始的，同我回去吧。我紧紧攥着手中帷帽，怀中那些准备回家路上和少志一起看的花，好像也扎根在我心里，叫我生出了勇气。少征，我跟你回去做什么？回去喝一碗苦的叫人掉泪的篦子汤吗？少征怔愣片刻，眼底闪过一丝心痛，忙哄道：不喝了，再也不喝了。我们生2个孩子，不对，你想生几个都可以。我再也不说不要你的玩笑话，也不逼你发那么毒的誓了，好不好？原来我害怕什么，他都知道，可是他从来不在意。春风如薄刃，裹挟着往事在心上一点点凌迟。我以为分别的那3个月里，那些委屈已经像眼泪一样流尽了，可是怎么再提起，还是叫人泪流满面。我抬起眼，一字一顿地问他：少征，你不怕毒誓反噬吗？你说过的各自嫁娶，互不相扰，若是再纠缠我，就叫你万箭穿心而死。少征反笑了：青雀，你敢来洛阳寻我，你都不怕，我为何要怕？我不是来寻你的。我用力擦干眼泪，望向他的目光决绝。我已经嫁人了，这次只是路过洛阳。少征像是听见了什么可笑的事情。嫁人？你能嫁给谁？这世上除了我，谁能许你正妻之位？你说那人是谁？我赐他一场风光大葬。我犹豫了，我怕向来心狠手辣的少征，连少志都不放过。可是不等我想好怎么隐瞒，采桑，
我猛然回头，少智就站在3月的春光里，冲我温温笑着。少征愣住了，他煞白着脸，颤着声确认了一遍：“阿智，你嫁的是我弟弟少智？”“是，我嫁的人是阿智。”直到少智握着我的手，将我护在身后，少征依旧不可置信：“为什么是他？为什么你嫁的人是他？”“因为他从未轻贱我、看低我，觉得我不配做他的妻。”“长兄，采桑是我明媒正娶的妻，你知不知道她叫青雀？原本是我。”“长兄，她叫采桑。”“他说了你就信了？”“他说的我都信。”“阿智，你不知道。”“长兄，我都知道。”少智抬起头，第一回望向长兄的目光没有逃避，没有奉承，只有坦然。采桑是我带着见过少家族老长辈，是我哪怕摔断了腿，哪怕舍弃少氏头衔殊荣，也要娶回家的好姑娘。我知道长兄权势地位样样都比我强，但是你想带采桑走，除非我死。少征说不出话了。对从小跟着他，陪伴他熬过丧母之痛的少智，他下不了手。少征的脸色骤然灰败下去，他颤抖着对我伸出手，满眼哀求：“采桑，这3年里我真的已经后悔了，我总是梦到你，可是梦里的你也在生我的气，从来不肯对我笑一笑。你明明那么讨厌苦药，你明明那么害怕我不要你，那瓢落水递到你面前，你明明哭得那么伤心。我知道，我都知道，可是我混蛋。”见我沉默着别过头，少征咬了咬牙，重重跪在地上：“我知道我不如少智，他待你很好，你留在洛阳，起码让我能见到你，让我有机会弥补，好不好？你看看我，再仔细想一想，好吗？”3月暖阳明媚，太阳和当年落水之别一样，好的叫人目眩。“阿征。”听我唤他阿征，少征猛然抬起头，满目狂喜，如同得了糖的稚童。“阿征，我知道你嫌我出身下贱，嫌我只会一味听话讨好，可我并不是天生下贱，我被卖那年只有7岁，也没有什么办法。我也不是天生的听话乖巧，可是我挨了很多很多打，就学乖了。你要我喝避子汤，你开玩笑说不要我。你说拐弯出身高贵，不像我这般低贱时，我真的难过，真的生了你的气。可我能怎么办呢？不敢怪你，我只能怪我的命。我的命不好，我认了。最后去见你那天，我其实已经把自己哄好了。我想也好，做妾也很好的。我想只要我也听夫人的话，她总不会随便卖掉我的。那瓢落水递到我面前时，我其实很怕。我想求一求你，想说我做妾也可以的。可是你一眼也不曾看我。可是我习惯了听你的话，所以哪怕落水又苦又涩，我也认认真真喝掉了。可是我好没骨气，喝完就反悔了。我丢下水瓢，哭着去追你，又狠狠摔了一跤。我哭得那样伤心，可是你一次也不曾为我回头。后来因为那个毒誓，只要想起你，我就会做噩梦，噩梦像嬷嬷打人的竹板，疼得叫人不敢再犯错。阿征，你说的很对，疼才叫人长记性。摔破了的腿很疼，噩梦很疼，所以我真的长了记性，不敢想起你了。3月暖风拂面，将往事都吹散在风里。我望着满眼苦涩的少征，才发现自己竟然释然。少征，过去的事我都忘了，你也忘了吧？就算不甘心，金笼子不过困住一具尸首罢了。船行了半日，船内岸上皆是春日好风光。桌上芍药插了瓶，芬芳馥郁，还有一袋花子，等岸身后种满庭院，以待来年好光景。岸边杏花开满，仰望见牧童们放牛吹短笛，孩童们相伴放纸鸢。我坐在船边，望着天边纸鸢出神。少智却倚靠在我身旁，委委屈屈地算起了旧账。那晚我要是真睡着了，采桑你是不是就不要我了？被他猜对了。我心虚着不接茬。那你离开我要去哪里？去做什么呢？找一处喜欢的地方落脚，就像从前一样，采桑养蚕，纺织刺绣，我可以养活自己的。这话说的少智生了好大的气。想往水里扔石头，找不到；想摘下鬓边芍药，舍不得。到最后只好转过身生闷气，还偷偷拿余光瞟我，像一只炸毛的猫，要人顺着毛捋。我有点无奈的笑笑。
不是不信你，是我觉得自己不配，不配你的真心。少智挠了挠头，抓耳挠腮想了好一会，并不知道怎么才能证明自己的心。他忽然眼前一亮，俯身举起一捧落水饮尽。他目光灼灼地望着我，如当年沃沃桑叶下我与他初见时一般。我少智以落水为誓，若有违背，叫我天打雷劈，不得善终。少智要和眼前心上人一生一世，一心一意，白首不相离，终老不相弃。不是青雀，也不是采桑，只是眼前心上人。后记：我和少智在江东落脚成家的第3年，日子过得恬淡美满。听说洛阳不太平，发生了很多事。邵征休弃了管事，又在不久后死于一场水战。说是邵征在两军对垒时一时分神，叫无数箭矢穿透了心肺。按理说邵征久战沙场，本来不会在大战时分神的。有人说是敌军善巫蛊驱鬼之术，有人说是善魅的山鬼狐精摄住了邵征的魂魄。最后是亲历了战场的老人说，不是山鬼，是洛水娘娘。两军交战时，本来晴朗的洛河水面忽然起了薄雾，笼住了邵征的战船。不知是谁在核心雾中弹一曲箜篌，如泣如诉，缥缈难寻。邵征听见那箜篌曲，竟然在刀光剑影中愣了很久很久的神。但传闻毕竟不真，只做笑谈罢了。邵智番外，邵征恐怕至死也不知，是15岁的邵智毒杀了魁夫人。因为邵征因丧母痛不欲生时，是弟弟邵智披麻戴孝，昼夜不歇地陪在他身旁为魁夫人守灵。连吊唁的宾客都感慨，当真是手足情深。门客们向邵征谏言，说当初魁夫人叫人打死了邵智的母亲，如今魁夫人的死恐怕和邵智脱不了干系，再仔细查一查邵智。可邵征看不起邵智，认为他不敢恨，也不敢报复，因为这个弟弟出身低贱，向来胆小，从来只会拼命讨好依附于自己。邵征甚至记得从前有个暴雨天，为了不弄脏魁夫人给自己做的靴履，叫邵智跪在地上给自己当脚踏。饶是邵征这么欺辱，饶是邵智淋雨回去大病了一场，下次见他时，邵智脸上也不曾有一点怨恨之色。后来那些不安分的手足被邵征求的求，杀的杀，最后除了邵智，他连个说话喝酒的人都没了。哪怕邵征根本看不起武姬生的邵智，哪怕邵智知道自己只是在长兄手下苟且求生，可人呐，孤独起来，日子久了也肯交付几分真心。19岁那年，邵智离开了洛阳，父亲不喜邵智和他出身低贱的生母，所以兵马城池都不曾分他，只有些宅邸金银，再享些邵家的食禄。邵智遗传了阿娘对乐律的天分，在茶楼中设了乐师班子。遇见采桑，是他苦寻一位善弹箜篌的乐师，可是久久不得的时候，任他拍着胸脯把月凤和黛玉说得有鼻子有眼，采桑却不肯为他弹一曲。后来邵智再来拜访，就看见他病得很重，为他请来大夫。他很不想亏欠自己人情，便说，等我把这匹丝卖了，就把钱还你。邵智才知道，他养蚕纺织赚的那些钱，除去蚕苗租子，仅够糊口罢了。但是他笑得很高兴，并不觉得辛苦。不要紧，明年就还清了。陋室破屋，那把镶金嵌玉的箜篌显得格格不入。邵智不明白眼前姑娘为何不肯以技艺谋生，实在不行卖了那把箜篌也够过上富足日子。这话说中他的心事，他低头捧着药碗沉默了许久。我想活得干干净净，为了这份人情，他肯为他弹奏一曲。曲声藏着演奏者的过往，如怨如慕，如泣如诉，叫邵智恍惚着想起从前阿娘将他搂在怀中，温声同他讲阙志的时候。曲罢低头，眼泪竟然湿了衣襟。他想要采桑去自己的茶楼弹曲，那里的茶客是一群真心喜爱音律的人。不知从前经历过什么，采桑的戒备心很重。看着采桑的眼睛，邵智心里也没底，要怎么让他相信自己真的不会欺辱他呢？你发了是吧？发誓。眼下这个礼崩乐坏的世道，哪有人信什么誓言？可他信。见采桑眼中认真，邵智莫名也认真起来。听他说自己变成王八，采桑就笑。采桑笑起来可真好看啊！
叫他呆呆愣愣看了许久。3月的风吹过沃沃桑叶，吹得春水泛波澜。有一个念头如枝上眠，也吹进少智心里扎了根。这辈子想一直看着他，看着他笑。后来他终于如愿娶了采桑为妻，带他回去见师友、族亲和兄长。也并不是因为介意那些关于采桑月姬出身的流言蜚语，他少至9岁以后就不再在意旁人说什么了。说是怕旁人议论，其实是他不好意思跟采桑承认。带他回去是他的虚荣心作祟。你说谁娶了一世一家的好姑娘，能忍住不炫耀呢？后来撞见长兄拉着他，才知道原来那个被长兄逼迫起誓的月姬是他。少智浑浑噩噩地回到房中，忽然开始害怕起来。长兄如今做了中领军，论权势地位，自己远远不及长兄。何况长兄与长嫂并不和睦，这么些年他又对采桑念念不忘。采桑会不会不要自己了？听见廊下采桑匆匆回来的脚步声，少智不敢问，只好假装没有醒。可是采桑没有说话，只是不舍得看了自己很久很久。他在想什么？他是不是觉得他处处不如长兄了？他是不是不要他了？少智心里酸溜溜的，不是滋味。不行，他绝不能坐等着被抛弃。那些苦涩的过往，少智一字也不曾同旁人说起。除却想示弱，好留他在身边，少智还想告诉他，采桑，你心上正在下的这场雨，也曾淋湿过去的我。那场雨曾叫我得过很重的伤寒，所以我知道你也病得很重。可是7岁的雀儿和9岁的阿志一样，一颗想活下去的心，没有贵贱的区别。少智觉得自己并没有那么可怜，他到底也报了仇。那些伤口早就不疼了，怎么采桑还是替他难过的直掉眼泪。灯烛温温，采桑心疼的将他搂在怀中时，少智勾唇一笑，低头藏住心底幽微的得意。好啦，就当他是只狡诈的小智好啦。毕竟叫人心软，博取同情，本来不就是弱者的生存之道吗？见他认真发誓，采桑急得要打掉他举起落水的手。别喝了，发誓时饮的落水比黄连还要苦。采桑骗人，分明比蜜甜。不说青雀，也不说采桑，是少智想着落水娘娘每日要听许多人起誓。少智怕他忙中记错了人，找不到从前的青雀，又不认现在的采桑。少智心想呀，落水娘娘不劳烦您找了，就是这位眼前心上人。少智就是要和他一心一意，一生一世，白首不相离，终老不相弃呢。全文完，皮皮听书感谢您的观看，每天上新精彩小说，喜欢就订阅吧。